原标题：推特将对某些推文加警告标签。俄没有，特朗普会是第一个吗？环球网报道，实习记者王欣怡，下次再有政客、政要或总统在推特上发表违反平台规则的言论，我们会在文章旁边附带一条标签。当地时间3月27日，推特法务、政策和信托安全部负责人维贾亚加德宣布，将推出新的推文管理机制，即如果推文违反规则，但又因符合公众利益而无法删除的话，推特考虑给推文添加备注内容。图片来源 Global Look Press Library。 近日俄罗斯28日迅速提出一个问题，特朗普会成为推特的第一个处理对象吗？报道称，推特平台的新规则将直接影响政客，尤其是特朗普。特朗普对推特爱不释手，曾在一天之内发布42条推特，已将其作为他首选的快速消息传递机制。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 CNN 与华盛顿邮报等美媒28日称，令民众不满的是，特朗普曾多次发布欺凌、抹杀人性、威胁等违规内容，比如发文骂前任助手是狗、攻击已故参议员、分享政敌在监狱里的照片、转发未经证实的反伊斯兰教视频等。但推特公司没有删除这些违规内容。图片来源 Fortune。 推特公司 CEO 杰克多尔西表示，作为总统的特朗普其言论天生具有新闻价值，网站应该保留他的内容。不过推特也因此遭到民众炮轰，难道因为天生自带流量特朗普就能在推特上想说什么就说什么？加德在会上向所有人保证，虽然追求新闻价值，但有些底线是连特朗普这样的公众人物都不能越过的。加德称，绝对有一种内容是我们不允许的，比如我们会直接删除对个人构成威胁的暴力威胁内容。他还表示，推特公司没有给任何领导人完全的豁免权。他说，推特正想办法给推文贴上添加备注内容，让民众意识到这条消息违反了平台规则。但是为了公众讨论和公众利益，我们才把它保留了下来。推特公司发言人就新的推文管理机制的具体内容发布时间尚未进行解释。加德透露，公司可能会隐藏违规内容，受众点击警告标签后才能打开阅读。